大家好，今天想要跟大家聊聊有关于打呼以及它的疾病——睡眠呼吸中止症。打呼这个东西大家一定都不陌生，因为在台湾超过一半的人都会有打呼的状况。精确的说，只要你是50岁以上的民众，男生可能有超过60%，女生有超过40%都会有打呼这个情况。那究竟打呼是怎么发生的呢？今天就跟大家好好介绍一下。打呼的成因主要还是因为呼吸道狭窄。大家可以平常都有开车的经验，如果你从一条很宽阔的马路4线道突然变成1线道，那会发生什么事？会塞车，对不对？车会变得很拥挤。即使大家很有秩序，但是还是会花费比平常更多的时间。那气流也是一样，气流如果从原本一个很宽阔的地方到一个很狭窄的地方，就会产生一个乱流。假设这个乱流周边我们喉咙的软组织又很松弛又很肥厚，然后就会造成什么软组织的震动或者是阻塞更严重。所以打呼是一样的情况，只要你的气道越狭窄，或者是周围的软组织越松弛，那你的打呼情况会越来越严重。那什么情况下最容易造成我们的打呼呢？有没有什么危险因子？第一个当然就是肥胖，肥胖是很重要的打呼因子。第二个年纪，因为我们年纪越大，组织会越来越松弛。那第三个男性因为气道结构的关系，会比女性更容易打呼。那第四个的话，抽烟、喝酒，因为喝酒会抑制我们的中枢神经，会让你的肌肉的张力降低。那抽烟的话，也有可能会造成肌肉张力降低，造成更容易打呼。那第五个，比如说你有服用药物，像是安眠药或者一些肌肉松弛剂，这些也会造成我们气道松弛，导致打呼更严重。我们接下来聊聊打呼的症状。打呼因为它不是一个疾病但是当你的打呼严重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呢，就会变呼吸中止。呼吸中止症的定义就是说，我们气流量下降太多，超过一半，持续超过10秒，或者是说我们睡觉的时候完全没有呼吸的状况，超过10秒，那我们就会记录成1次的呼吸中止。那这个呼吸中止的次数每个小时可能超过5次以上，就会定义为我们的呼吸中止症，就变成一个疾病。如果你有这个呼吸中止症的疾病的话呢，那会有什么症状？如果是白天的话呢，你刚起床，因为你晚上都用嘴巴呼吸，容易口干舌燥。那长时间的睡眠不好，容易让你上班注意力不集中，容易分心，甚至严重的话会造成头痛、高血压、三高，这些都有可能会发生。那如果晚上呢，因为你这个睡眠品质很差，造成浅眠，容易夜尿，或者是说睡容易惊醒、被呛醒，这些呼吸中止症导致的惊醒，这些都蛮容易发生。这些就是我们呼吸中止症常见的症状。如果久了不治疗的话呢，就是我刚刚讲，可能跟高血压或是一些三高症状、心脏病都互有因果关系，可能会彼此造成一个恶性循环，让症状越来越严重。不要因为打呼就小看它，如果打呼恶化，就会变成呼吸中止症，甚至影响到你的健康。那接下来呢，就会有人想要知道说，医生，我有打呼，那我要怎么样知道我有没有呼吸中止？或者说我打呼的状况严不严重呢？要怎么检查？那一般我们初步做一个检查的话呢，我们先用内视镜看看你的鼻子鼻腔的前面、鼻腔的后面有没有狭窄，有没有阻塞。阻塞的话就容易造成鼻塞、呼吸不顺。那接下来我们进到口腔，口腔的后面我们叫做口咽。口咽的构造包括我们的悬雍垂、软腭、扁条线、舌头这些地方。我们会去分辨说我们阻塞的部位在上半部，也就是我们的悬雍垂或是软腭的位置，或是我们的侧边扁条线、侧边、侧壁、喉咙侧壁的部分，或者说我们的下半部，就是我们的舌底，哪个部位阻塞的情况比较严重，那就是我们初步的检查。那进阶呢，我们会帮你安排一个睡眠检查。睡眠检查是一个很复杂的检查，会在你身上贴一大堆电线让你睡5-6个小时，监测你的包括心电图、脑波、胸口起伏、呼吸速率、血氧浓度以及肌肉张力，这些都会帮你做一个完整的监测，去监测刚刚我讲的有没有符合我们刚刚讲的呼吸中止的定义，最后得到一个数据确认说你只是单纯的打呼或是呼吸中止。好，讲完检查之后呢，我们接下来聊聊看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的治疗。那我们可以简单把它分成居家型的或者是非侵入型的治疗，或者是说侵入型的治疗，做一些处置的治疗。居家型的治疗，如果是在网络的话，你可能会查到很多，比如说鼻夹或者是说牙套或者是说把嘴巴贴起来的，这些其实都有它的理论根据在。但是效果的话呢，或是止鼾枕头，其实效果不一定每个人都适用。就拿我们比较标准的治疗止鼾牙套来说，止鼾牙套完整的名称叫做下颚前移装置。它是一个牙套，让你戴进去之后呢，它可以顶住你的下颚，让你的下颚略微往前。同时有一些牙套甚至可以拉住你的舌头，让它不要往后倒。当你的下颚往前，舌头不往后倒的时候，你的睡觉阻塞的几率就会降低。不过这个一般来讲的话，还是比较建议去专门的牙科诊所或者是耳鼻喉科诊所，它有做精密的测量、设计、客制化的牙套，效果会比你在网络上买的这种通用规格的牙套效果更好。那其他的什么让你不会鼻塞的鼻夹或者是嘴巴贴起来强迫用鼻子呼吸的这些装置，因为它都是属于通用型的效果每个人不一样，大部分使用起来见仁见智。主要的功用就是让你的呼吸道尽量维持畅通。那非侵入型的还有一个最标准的治疗，就是我们的正压呼吸器。
正向呼吸就是一台小型的呼吸器，它会让当你呼吸道阻塞的时候呢，给予你的正向的压力，把你的呼吸道塞住的呼吸道打通，那这样自然而然就不会有阻塞的状况，像是一个呼吸器一样，变成说你睡觉的时候就一定要带着，那接受程度不一定每个人都那么高，因为它没有办法当做是一个治疗一段时间就可以移除的工具，它必须要你只要有睡觉就要带着，它才能够达到治疗的效果。这部分就是我们的居家型的治疗，非侵入性的治疗。讲完非侵入治疗之后，我们接下来要讲就是侵入性的治疗。那侵入性的治疗呢，我们主要会依照发生的位置来分辨。如果是在鼻腔的阻塞的话呢，我们可以轻微的，我们可以考虑使用雷射或者是射频的方式去烧灼鼻黏膜，让鼻黏膜收缩，让鼻道畅通。那如果比较进阶的方式呢，比如说是鼻中隔弯曲，那我们可能就会考虑做一个进阶的鼻中隔弯曲手术，矫正鼻中隔，让气道畅通。那如果阻塞的地方在我们的口咽的上半部，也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软腭悬雍垂的地方呢，那这时候一样可以用雷射或者是射频的方式，让黏膜收紧，气道畅通，组织比较松弛。那一样也可以用手术的方式做一个悬雍垂的整形手术，让它整个悬雍垂跟软腭的部分更为开阔，气流不容易阻塞。那如果是舌头的部分，舌头后倒，或者是有些人下巴后缩，导致呼吸道狭窄，我们可以做一个海下肌往前移，我们的下颌骨前置的手术，把我们的舌头往前拉，让我们睡觉的时候舌头不要往后倒。甚至我们可以做一个紧括肌缝合，如果是在口底有松弛的患者的话，做一个紧括肌缝合，帮助他重建口底肌肉的紧实度。那如果真的下巴严重后缩到不行的话呢，我们可以直接做一个下颌骨的前置手术，把整个下颌骨下巴往前拉，顺便合并一个下巴假体指路，不只可以直接改善打呼，也可以改善你的审美。那这个是大概侵入性的手术的介绍。那如果有想要知道更详细的其他手术的内容的话呢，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之后都会陆续拍摄影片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样的手术适合什么样的治疗，什么样的手术适合什么样的状况，可以改善程度到多少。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谢谢大家。